善哉，此既然，烟红花阳春，心宽菩萨道牺牲无缘尽。佛法所说的菩提是指觉悟的意思，觉悟宇宙的万法，让自性解脱自在，并发成佛之心，所以也称为发菩提心。而菩提心也就是觉悟之心，愿意帮助他人之心。而菩提行也可以说是帮助众生的行为，菩提事业就是为度化众生的事业。一般人因为贪嗔痴慢疑而蒙蔽了清净的自性，所以烦恼即菩提。有了烦恼时，不与其相应，不执着于外境，断绝世间烦恼，就能回归光明的自性，找回本来的面目，烦恼便能转成菩提。观世音菩萨表征大悲心、大慈悲心、平等心、无为心、无染心、空观心、恭敬心、悲下心、无杂乱心、无进取心、无上菩提心、当知如是等心，依此而修行，但愿爱心广大无边。地藏王菩萨云：地狱未空，誓不成佛；众生度尽，方证菩提。表真大愿，但愿众生得离苦。Thank you.
心